今天来这里就要买摩托车的，然后带孩子过来的。这是哥哥家的姑娘，她决定是要买什么车，都已经确定好了。我们要买那个呢，要买这个，但是要黑色的。过一会儿新的车就出来。他在磨磨唧唧啊，看家看家还家，还家看家这个钱，但是够呛，够呛。现在都已经确定好了，哎呀，买这个太高了，现在要付钱，再付钱，要给现金了。我们这里买现金的。99,115，然后哥哥他要摸一点钱呢，他在摸钱呢，看看能不能成功啊，够呛够呛。哎，没有那个龙灯节，龙灯节就是我们这里是逛街的节日，所有的人他们都买新的东西，都在龙灯节的时候。这个车出来了，这个车出来了，然后给我们查看。那我发现这个地方有一点刮花的，然后现在他去拿别的一台车，他们只有黑色的这个两台车，那看看那个有什么样的，再看别的地方有没有什么刮风了、啊、刮风了那就不要了。这个是昨天买的摩托车，这个公司叫 Hero， 原来是这个叫 Hero Honda 还有 Hero 合作的， Honda 是日本的那个，后来就他们有，就我们 Hero Honda 的时候就开始要卖这个牌子的。然后这个叫 Glamour， 我们家这个以前的车也是这个牌子的，还有也是这个型号，就一样一样的。这个是新的，还没骑呢，要洗，肯定要洗，洗完了以后要拜拜神，拜完了神再做。然后还有原来的这个是我们放摩托车的。哎，把我的车，这个也是 Hero 一样的车，就是这个稍微老一点。那这个老也是17年的时候我来的时候我买给哥哥的。然后这个新的车我也要准备买给弟弟哥哥的，谁要家里用的，但是他们不愿意，妈妈不愿意，她直接说你不能花钱，这个车是我买的。我说那好吧。然后这个是我的车，我的摩托车是不是比他们帅很多，对吧？这个是我在大学的时候用的，这个我什么时候买的呢，零八年的时候应该有的，我还不确定。那这个是我的车 Honda， 日本的，还是比他们帅，但是这个现在骑摩托车这个就太费劲。这个现在它的刹车不好使，刹车没有刹车，前面的刹车没有，这个不是刹车，然后它的后面的刹车也就是一点点，不是那么好使。这个是要放那个安全帽的，我觉得还是我的比他们帅，有可能新的车比我的帅，没有没有，还是我的帅。说要卖出去处理这个，也没人愿意给1000块人民币啊。家里这里的第一台车，这个手机给Alto，中国也有这个。一个一个个的电票 ，Alto， 个个个个多少了？
试练了这个，看呢，挺好看的，对吧？挺干净的，因为哥哥他照顾的车挺好，他保养的好，这里面机器有可能就机器也没事儿，就正常能开。但是这因为是小，然后呢是时间长了，要更新，所以就换了一台车。这个车也正好两年了，前年就买的 Kia。这个车在这里算是还行，不算特别贵，但是也不算便宜的，就他买的17万，合人民币17万，两年的车，新车，都没什么事，他这个还在，然后呢是和有些地方塑料的东西他没在。我都还没开，我不敢开，我看哥哥他照顾得太好了，我如果碰了一点点那就完了，所以我不愿意开。我家需要保养啊，需要那个刷漆呢。我们提前都已经决定好的是今年呢，龙灯节的时候会买一台摩托车。因为现在呢是哥哥他上班的地方离我们这个地方有点远，他骑摩托车过去的话呢要开要骑3个小时，那就是来回不是6个小时嘛，所以呢他准备一台车在那边，然后呢是他坐火车过去。昨天一早我去妈妈的房间，他在那个数钱，然后呢偷偷数钱，他看我就把他的钱都藏起来了。我说怎么回事，怎么你在干什么，他说在就一点点钱他手里的那个没藏起来，有一点多的那个他放枕头下面，然后说这个是买摩托车的。我说你不用准备摩托车的，我来。然后他说你不能来，这个摩托车是我买的。他生气了一下，然后就这个态度。我说一下就是好，我没说话。然后大概11点钟左右，他把所有的钱都包装袋子里，然后呢是给哥哥。哥哥说我不要，我已经有钱，我可以卖。啊，没有，这个是我你必须要的。然后呢是哥哥就收了。然后走的时候我问他，哟，这个什么道理啊？你的钱、我的钱、哥哥的钱都不是一样嘛？那什么就必须要买你的钱呢？然后我自己就欺负他。说肯定这个是你给你弟弟的车，有我们的钱呢是他不算是他的车了，所以你必须要你的车，是这个意思吧？然后没说话他就走了。那这个车是算是弟弟的车，从来没有他的车，是可以这样说。我哥哥买了两个摩托车都是他的，然后一个是我买的是我的，然后汽车也是两个都是哥哥的。新德里的汽车是我的，是沈阳的汽车，不是我的名字，是老婆的名字，但是还是算我的，他名字下面一个都没有。他应该自己要去的，自己要确定他有怎么样子的还哪台车呀，但是不知道哥哥决定就 OK 了，没事。回来了以后问他习惯不习惯，他说还可以，那态度就这样的，他的态度就这样的，那没办法。昨天我们去的时候就有变化， 4S 店也太多了，还有卖了不少啊。我估计是昨天每5分钟买一台车，那这半个月他们都会相机特别好，买的人不少，太多，排队的人，但是找不到一个那个女性服务人员，全都是男人。那我们就这样的，新德里有可能能找得到，大城市有可能有女性服务人，但是小城市更没有，路上全都是人，人太多了，还有那车，还有三轮车，那个中国的电动车，全满满的。所以现在呢去哪里都不敢开汽车过去的，那我开不了，我害怕路都变窄了，因为是房子太多了，然后呢是路边的所有的就是路边的所有的都是点，所以就店前没有车啊，有人啊，就垃圾桶啊，所以就开车太不容易了。这边我不敢开，我去哪里都骑摩托车，因为我骑摩托车所以又会，然后天天头疼，现在也有一点头疼。
但是没办法，就这样的，那今天就这么多，谢谢。我看什么，然后我干什么，我看看呢。多多蒸视频给大家看，现在的印度小肠子弄成大肠子怎么样？谢谢关注我。